们是精灵家族。嗨，朋友们，精灵姐姐来喽！嗨，我是罗罗。我们是精灵家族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到了哪里？乡市动物园。他好激动啊！来提问，请问动物园里有什么？篱笆、狮子，还有长颈鹿。哇，好厉害，机长！哈哈，想不想要去见见这些动物朋友呢？想。哦，那准备好了吗？我们要一起出发啦！3、2、1，出发！前面有着长长鼻子、大大耳朵的是什么动物呢？那个大象。哇，哈哈，答对了，厉害厉害！耶！你喜欢大象吗？喜欢。那请问大象，如果我们喂给它们吃的，会喂什么呢？胡萝卜。胡萝卜，没问题，我准备好了胡萝卜，跟我一起去见大象，朋友们。OK， 走。你要干什么？看他们两个，小心！他们要吃什么？胡萝卜。哦，那你准备一根给他吃吃，加油！哇，你好棒啊！小心！哦，他已经到。哇，小心！天哪！他力气好大！哦，不行！天哪，你太贪吃了啦！小象对不对？我们给小象喂一下，可以吗？可以。跑，向前跑！大象再见。嘘，小象已经在我们旁边了，对不对？对。给它喂一根吧。小象，快来，这里有吃的。过来，这里有吃的。哇，它真的来了，朋友们，加油！哦，厉害！我的2根，我再带一根，最后一根要跟你拜拜喽，跟小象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我已经把胡萝卜喂完了，拜拜。哦，我的胡萝卜也喂完了，看我的手都空了，看我的手也空了。嘿嘿，那我们去拜访一下下一位好朋友，好不好？河马，没问题，走喽。我给你拿一个。哦，我也自己拿一个，不能吃哦，我们要给河马吃，好不好？好。河马先生吃西瓜啦！河马先生，哇！我们把一整牙都给他了，对不对？河马先生，这里还有。
也在吃了。最后一块哦，希望河马先生吃得开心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干西瓜，干杯！哦，哇，呜！他们反应好快，对不对？比如说西瓜在这儿，他们就啊呜，好玩吗？好玩。哦，你喜欢河马先生吗？喜欢。哦，他的嘴巴怎么样？大大的。大大的。还要不要去看看其他的动物朋友呢？好。好，长长脖子的是谁呢？长颈鹿。哦，答对了，跟我一起去见长颈鹿吧。好。哦。晶晶姐姐，这写的是什么？观赏区。什么观赏区？咦，这个呢，里面有长长脖子的动物是什么动物？长颈鹿。哦，想不想跟长颈鹿做朋友，打个招呼？想。啊，那我们就拿着它爱吃的树叶出发喽！走。呀，站好了吗？太好了。哦，我们要开始投喂长颈鹿喽！哇，它们已经全部都集合在这儿了，对不对？啊，这儿了，对不对？啊！哇塞，力气好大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那再分给你一根，你可不能一下子就被抓走了哟，好吗？好。两只手抓好。长颈鹿朋友，多吃点吧。长颈鹿朋友，多吃点吧。来喽来喽！哇，哇，我们抓住了，对不对？下雨了。树叶像下雨了一样。来了来了，它的手好长。哇哇哇！啊！哇塞，它全部拿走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长长的舌头。天哪，我们两个都没有抓住，没啦。我也没有啦。不过我们喂的很多，长颈鹿朋友应该吃饱了，对不对？看它流口水了。哈哈，那下次我们要多带一点点树叶才可以，好吗？好。哦，这一次只能先跟他们说再见了，长颈鹿朋友再见。长颈鹿朋友再见。哦，那是长颈鹿吗？哦，一只大长颈鹿和一只小长颈鹿，一个大晶晶姐姐和一个小罗罗，我们要走喽。走。罗罗，快看，这是一只环尾狐猴哦。给你吃的，投喂一下它好不好？好，护好哦，保护好它，拿好牙签。哦，我先来喂一下，你看看，哈哈，是不是很可爱？哦，可爱吗？可爱。高高举高高，哇，哈哈，不错不错。小心！哇塞，好几只都围着我们，对不对？对。我在跟它，这个力气真的太大了，我感觉我在跟它打拳击一样。这看好了吗？你喂它一口，我看看。对，它在抢吃的。你喂给你的小猴子吃一点呀。全喂给它啦！再看，我的盒子已经空了，没有了。我的盒子也空了，也没有了。我们都喂给谁了？猴子，对不对？
金鸡猴，金丝猴吗？它们叫环尾狐猴，它们的尾巴非常漂亮，而且爪子软软的。哇，厉害，真棒！好了，你喜欢环尾狐猴吗？喜欢。不过我们要跟他们说拜拜啦，准备好，环尾狐猴们，拜拜，拜拜。大象来喽！啊，你怎么这样坐着啦？转过来，嘿，朋友们，今天我和罗罗可是结识了很多动物朋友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喜欢他们吗？喜欢。哦，我也很喜欢。如果你们喜欢的是大象朋友，就留言节1；如果是大大嘴巴的河马先生呢，留言2；如果是有着长长尾巴的环尾狐猴，就留言3；最后，如果是有着长长脖子的长颈鹿，就留言4；如果是喜欢我和罗罗的，千万别忘了点赞、点个耶！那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喽，拜拜。我们是精灵家族。哟呼！嗨，朋友们，精灵姐姐来喽！童心无界，万物有解，跟着精灵姐姐一起认识世界。今天呢，我带大家来到的是 Oh my God 心跳乐园。在这个乐园里，到底有哪些值得我们砰砰心跳的项目呢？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你们呢？跟着我一起出发喽！哇，感觉像自己到了仙境一样。哇，哇塞，我见到了钟乳石，好美啊！你们来到这儿一定会被震撼到的。我上面的灯好像水母啊！ Yeah. 我们好像快要接近结束了吧？这么明亮。我们要上坡吗 Yes. 坐稳啦！天哪，这也太惊喜了吧！哇，这一段也太奇妙了吧！我们在船上被拖到了另外一个高度。哇，这里属于大的钟乳石了哟。Yes. 朋友们，我们到达终点了。哇，朋友们，我们还要往上走。不过这次我们乘坐的工具是天马，我要上去喽！哇，这个速度有一点点慢，怪不得它叫天马行空。我们真的做了一只天马，然后在空中行走，噜噜噜噜噜噜，好开心呀，好开心！哇，这个路还挺长的耶。马上到达终点了，我看到了，准备到站啦！哇，朋友们，这里就是天路超级飞车，我也可以像马里奥一样骑车下去喽！
不过这个还是有危险程度的，所以我们需要带好护具，去准备一下。哇哦，朋友们，我现在已经带好装备，准备开启我们的心跳之旅喽，有点激动。出发，拜拜！哇吼！哇，好酷啊！哇吼！同学们，哇哦！哇，这里好大的一个弯，转，哇，我感觉我快要到终点了，朋友们，马上到终点啦！我们小小的加个速吧，出发！哇哇！小的弯，这对我来说一点难度都没有呢。哈哈哈 ！Go go go！ 我要到终点喽！哟呼，成功！哟呼，成功！挑战，接下来我们来到了凌空漂流。漂流不可怕，凌空不可怕，但凌空漂流一定会碰撞出不一样的火花。准备好了，我要去穿上我的雨衣。出发了，朋友们！啊，要转弯了！哇，我的脚！哇哦，哈哈，好顺滑呀，这里。一个人穿越在林间，我在高空上，哇吼，耶！呜，好舒服啊！哇，我喜欢漂流，真的太棒了！你们能感受到我的快乐吗？不是很急，所以我也不是很怕，就是有时候水老是在我的脸上，你们能感受到我的快乐吗？哇，到终点了，朋友们！冲啊！哈哈哈！哦，你们给这个挑战多少分呢？这个是呐喊喷泉，我以前玩过的，但感觉好像不是跟我的声音有关。哎，看，上面写着，对着湖面呐喊，喊声越持久，它才能喷得越高。原来是这个原因。那我们就准备好，清清嗓子，开始挑战。希望你们健康长大。快看，我喷得最高了，收到我的祝福了吗？哟呼！好了，朋友们，那今天我们的心跳之旅到这里就结束啦。最让你们心跳的项目是哪一个呢？如果是超级刺激的天路飞车，就留言1；如果是凌空漂流，就留言2；如果是呐喊喷泉，就留言3。
最后，如果喜欢我们这档节目，千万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。那我们下期再带你去玩好玩的喽！